这个来教各位如何在手机上面快速下载快速在手机上面裁切 MP3， 然后直接当做来电铃声。首先我们先到自己下载这个METR 这个APP 到我们的手机里面，这是不用钱的。那我们这边点击进去，点击进去之后会打开这个 APP， 然后我们先在电脑上面先把我们的歌直接丢到我们的 SkyDrive 云端里面去。那丢进去之后，我们直接从按这个 SkyDrive 这边点击进去，然后我们会到我找一下我的歌，好，我的歌整首是丢在这边。好，那这一首歌是我刚刚丢进去的，那我们直接选，就是选你自己要的歌就可以了 ，OK， 然后按 OK， 按完 OK 之后，它现在再开始把这一首歌下载到你的手机了，下载到你的手机之后，我们按返回，然后直接到download这边点击进去，好，那它已经应该。OK， 已经下载完了，维嘉幸福。OK， 好，在这边，然后我们直接点击这一首歌，然后直接按这边的一个设定，然后各位可以看到这边，我们可以直接在这边直接拉我们要的副歌，拉一下，然后我们按一下 Play 听听看。OK， 假设这个不是我们要的那个副歌的话，我们可以自己再移。那我们现在再移一下。OK， 再移一下。然后这边就是因为它最长就是39秒，所以我们这边要缩短一下。OK， 好，假设这个就是我们要的那个副歌开始的话，好，我们再稍微一下好了。假设现在这是我们要的副歌的话，那我们先算一下，它必须要在39秒以内，所以我们这边要再把它稍微看39秒，好，各位这边有看到了哈，这边现在是29秒，那我们再稍微移一下。好，36秒 ，OK。好，那我们直接再 play 听一下。好 ，OK， 好，我们随便切了哈，各位可以再自己去调。然后我们直接按这边的一个ringtone 按一下。好，那在这里就可以直接设定为那个将此项目设定为铃声。如果这边打勾的话。来电铃声就直接变成这一首了。好，那可以，我们也可以不要，我们先从这边按打勾，打完勾之后，那我们回到设定里面的铃声加音效，进去这边往上滑到最上面，这边就我刚刚切的铃声了。OK， 好，那直接点击它就可以当做我们的来电铃声了。这个方式的话是会比较。方便，就是你不用在电脑上面做那个下载切割的一个工具，就可以直接在手机上面做裁切的一个动作了。